由于上一周呢，我们所谈的是刘姥姥这个大家最耳熟能详的人物啊，那么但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们其实只能够侧重刘姥姥对我们而言，哈，可以说是最有启发性，哈，也可以当作我们人生的指导的典范的这一面。但是呢，刘姥姥当然有另外一面，哈，所以有同学很有意思，他在课后的回馈就提到，那刘姥姥有什么缺点呢？哈，当然有缺点，我们每一个人都有，哈，每一个国家某一个群体都有他们的优点跟缺点。那么刚好我们这一周的主题呢是有关《红楼梦》的真正的主旨，哈，我认为它真正的主旨其实是要来呈现非常罕见、非常精英的贵族所拥有的大雅文化。好，那由于我们这百年多来已经走向这个民主自由，走向个人主义，那对我们来说雅俗之间已经不构成问题。好，我们其实现在基本上就是以中产阶级为主流的一个所谓的俗文化当道，所以戏曲小说啦这些会大行其道，大概就是在我们这个时代背景之下所形成的。可是在1911年以前，当时还是在一个等级制的运作之下的，那么等级意味着有贵贱，同时也带有文化高下的这个区分。尤其在还没有工业革命之前，整个人类的资源运用是非常稀缺的，所以它必然会导致文化集中。那文化集中当然是在上层阶级，所以也只有贾府这一种跟皇族跟皇室关系非常密切的这一种上层阶级才能够拥有真正的高雅文化。而这个跟我们现代其实是非常非常距离遥远的一种概念哦。所以呢，我觉得《红楼梦》如果对我们而言还有更大的意义的话，我觉得是在他们身上去活化或再现他们那个时代虽然在不平等的情况之下所形成的这种等级制，但是等级制依然还是能够给我们很大的启发。好，也就是说他们对于文化的追求到底是什么，是我们今天这样子的个人放纵吗？是今天这样子的一个让每一个人的自我随着本能很极度的去扩张吗？好，是这样吗？我想恐怕不是。那我们今天的文化走到一个我个人觉得恐怕是会出问题的一个方向啊。那所以回来看这个《红楼梦》所提供给我们的文化的意义，应该算是暮鼓晨钟。那所以我们接下来呢要采用的一种方式反而是要来衔接上周我们所谈的刘姥姥。那刘姥姥有与生俱来的优越的禀赋啊，后天呢她也非常的认真努力，所以我觉得这真的是一个非常可惜的卓越的人才，因为她不幸诞生在99%的文盲阶层。好，那么在清末1904年，也就是光绪30年的时候，做过一个全国的识字率的普查，当时所得到的期望值是1%。好，1904，20世纪的开端，那个时候清朝已经想要变法图强，做各式各样的努力的情况下，识字率还是只有1%。所以各位一定要知道，我们今天能够这样人人都上学，其实是空前的，是很罕见的一个人类的历史阶段。而能够读书真的非常非常的幸运，因为只有读书受教育，我们的内在才能够提升，不然你就会像刘姥姥那样，她有这么好的禀赋，可是她没有受教育，所以她只能停留在一个比较低的这个层次上。你再灵活再聪明，你就是只能应付现实世界的这些部分而已。所以我认为《红楼梦》里最好的一段话，绝对不是这个宝黛的什么情情爱爱的那一种恋人絮语，我觉得《红楼梦》前80回将近60万字所讲的最好的一段话，就是第56回由薛宝钗所转达的。他说：“学问中便是正事，此刻与小事上用学问一提，那小事越发做高一层了，不拿学问提着，便都流入世俗去了。这是至理名言，金科玉律。其实任何小事，只要你有眼光，你有学问，你就能看到更深的地方，而不会被表象所局限，然后你会看得更远，
超越你眼前的这个肉眼可见的世界。好，所以有小事只要加上学问，那么你就会看到更高一层的境界。可是如果你没有学问的话呢，那么所有的事即使是堂堂正正的大雅风光在你眼前，你依然会看得无比的浅俗哦，因为会流入世俗。我觉得这段话是我多年来感受最深的，而且我觉得受益也最多的。好，所以学问真的很重要，可是学问不会天上掉下来，它是靠禀赋是没有用的，靠聪明是没有用的，甚至只靠用功也不一定有用，你得要有整个环境，然后呢潜移默化，而使得你的内在用最优美最高深也最也最有这个精致程度的那些部分，然后慢慢去陶养心性。那这在古代哈，1911年以前的中国传统，当然只有上层阶级最能够得到地利之变。好，那这一点其实在第二回冷子兴演说荣国府的过程中，曹雪芹已经透过贾雨村用了一整套的正邪两副，这是我们的同学大概全部都跳过去的，因为实在太难了啊，太枯燥了。但是其实里面非常深刻的提到很多有关人性养成的问题。那所以在那一段里，曹雪芹告诉我们说，只有在公侯富贵之家，才能够产生贾宝玉的这一种情痴情种。所以公侯富贵之家有一个决定性的作用，而我们一般人都忽略这一点。那当然是说来话长，我们没有时间多做发挥哦。可是里面真的是非常的深奥，非常发人深省。那所以呢，以贾宝玉所诞生的这个公侯富贵之家，他们最拥有的其实不是财富，而是学问。他们从小就要去读诗书，那各位要知道，文化是非常昂贵的，好，文化是最贵的东西，只是我们现代人完全不知道这一点，好，那所以要有学问，除了在一般人家家庭愿意用很大的成本提供给你读书，那以宝玉的这一种公侯富贵之家，那就是得天独厚，好，因为你的家族世代诗书。你根本上一出生，周围环绕的就是呢最高雅文化的集中。好，那这个当然就是曹雪芹他为什么要包装，让那一颗五彩补天的石头唤醒入世之际，可以指定到富贵场，到贾家，原因就在这里，因为只有这个地方才能够提供给你最优雅的文化。衔接上一周所谈的这个刘姥姥的缺点，而她的缺点刚好就是贾家的优点。换言之，刘姥姥的缺点是什么呢？她虽然有大地之母的强韧，也有活力，能够使得贾家败落之后的死亡能够重新复活，然而她的缺陷就在于她缺乏雅化而流入世俗的粗鄙。她事实上真的很粗鄙，她的用字遣词，然后身体的这个肢体的动作，还有他的谈吐各方面，其实真的必须说是完全没有文化的那一种流入世俗啊。那我就举几个例子，各位可以看到曹雪芹在塑造这些人物的时候真的非常的精到，而且非常的精彩啊，又非常的精妙。怎么说呢？你可以看到刘姥姥的这个用字遣词哦，有两个重点，我们现在跟大家分享两个重点，因为不止如此了哈，我们现在只就他流入世俗的粗鄙的那一面啊，各位可以发现他的言辞呢，往往用两个方向来塑造，一个方向就是跟排泄有关。好，那我们上次已经引述过，就是第六回刘姥姥在为家计寻找出路的时候，他就替他们家想出一个办法，就是呢利用连宗亲戚关系，然后呢才能够到嫁入贾家的这个王夫人那里，好去寻求协助。那当时呢出发前，他对他的女婿王狗儿是说，当日你们是和王家好金陵的王家连过宗的，那20年前呢他们看成你们还好，那如今自然是你们，他用的就很粗鄙了哈，拉硬屎，然后不肯去亲近他，所以才会疏远。那如果你今天还有机会，我们重新召唤回这个旧友的关系，那他们呢发了一点好心，把一根汗毛比咱们的腰还粗呢。那这是
刘姥姥讲话常见的第二个特点，就是呢她充满了身体的低下部位以及动物性的那一面。好，那这一段就已经都涵盖这两个特点，比如说拉硬屎啊，那这当然是非常粗鄙的语言，明明他要说的是你们要端架子，好，要硬撑一个姿态，不愿意去跟人家这个建立关系，可是他就要用这么一个，当然非常传神了哈。以庶民来讲，你看看你在便秘的时候那种样子啊，可以理解。可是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粗鄙的话，贾家从来没有人会这样子讲话的。那第二个呢，拔一根汗毛比咱们的腰还粗。那各位要知道，腰呢，它是属于人体的下半部的位置。那么这个在西方的这个学术理论里面，无论是巴赫丁的狂欢诗学，或者是美国第一才女哈苏珊·桑塔格，她对于疾病的隐喻哈，这都有非常精彩的分析，在在都告诉我们，其实人体分上下，于是呢也对应到我们的价值概念的高下。身体上半部属于形而上，属于精神的，所以肺结核是一种优美的疾病。好，我们林黛玉就是得肺结核。所以你觉得他的咳嗽都很美，对不对？脸还会发红，那是一种情感的疾病啊。但是呢，下半部的部位就是形而下的，是肉体的，是动物性的，所以就比较低下。好，因此呢，连疾病都会具有文化的隐喻，各位就可想而知，我们人所建构出来的形形色色对这个世界以及各种经验的认识，其实背后都有我们的意识形态哈在运作。而刘姥姥就很有意思，曹雪芹非常如实的就把他的话语也都对应到他的庶民出身。好，所以处处就充满泥土的、动物的、生活底层的相关的这些面向。好，那这两个要点在刘姥姥出现的、好出场的这些种种表现上都非常一致，而且非常频繁的得到呼应。那各位请看一下，还是第六回，当他来到贾家的时候呢，因为种种的缘故，后来呢，王熙凤就答应给他20两银子。那这一下子呢，刘家好，或者是王狗儿家就如降甘霖哈，他们家突然之间起死回生，而且还大发利市，因为20两银子可以让他们的庄稼人过一年。好，这个是第39回的时候提到，你看突然一个机会。他是把握住了，然而呢，他完全没有想到有这么丰硕的收获哦。所以呢，刘姥姥一开始是先听到王熙凤说：“哎，其实我们家也蛮艰难的。”他以为啊，这一趟就白费了，心里就突突的。后来听见要给他20两，喜得又浑身发痒起来。好，然后就说：“哎呀，我也知道是艰难的，但是俗语说，瘦死的骆驼比马大。”各位有没有发现，又是动物？好，所以动物的形象呢，也构成刘姥姥话语很主要的一个特征。然后刘姥姥继续说：“可是凭他怎样，你老爸跟汗毛比我们的腰还粗呢？有没有？这是第二次用到这个俗语啊。那俗而这样的话语，周瑞家的作为王夫人的陪房，哈，跟着嫁到贾家来，他们每天是跟这个世家生活在一起的，所以呢，见刘姥姥这么说。”就觉得很粗鄙，所以只管使眼色要止住他，因为你在王熙凤面前讲这种话实在是太丢人的啦。好，那从这段话我们也很清楚的可以看到，里面又充满了刚刚说的两个特点，除了这个骆驼呀、马呀、腰啊这些，我提醒大家注意一个很小的描述啊，他说喜得又浑身发痒起来啊，这是非常生动的描写。可是各位想想看，浑身发痒让我们联想到什么样的动物或昆虫呢？这也很生动的达到它内在的一贯性。浑身发痒让我们想到毛毛虫，对不对？然后让我们觉得哎呀，一想到全身都会这样子，哎，这个竖起汗毛等等，那这些呢也都是非常传神的身体性、动物性，这些都在这里又再度的呈现。不止如此啊，我们来看一下有关这个身体的低下部位的这个部分呢，在刘姥姥身上更被极力的扩充，扩充到什么呢？扩充到，哎，她是唯一一个
在大观园这么优美的仙境般的生活里，唯一看到排泄活动的一位就是刘姥姥，而这个出现在第四十一回。好，那么四十一回描述到，当时呢一行人，好，贾母带着大家逛大观园，那一行人来到了这一个大观园最重要的正式的那个牌坊前面，上面其实写的是省亲别墅，好，是为了让元妃回来省亲的时候呢，这是一个非常正式的建筑，一个伦理性的代表皇权的建筑。那结果呢，就在刘姥姥的解构之下去神圣化。好，这个是巴赫定的狂欢诗学，很可以运用在这里的。他走到这个牌坊下的刘老爹就说，哎呀，这里还有座大庙。好，他根本认不出来，那说着呢就要爬下磕头，所以众人就笑得弯了腰。好，有没有注意到又是笑弯了腰，连旁边的群众都被这样的一个强大的大地之母所带动的涡流而卷入到比较底层的生活的动物性的那一面。好，这个也是我们值得要注意的。好，那刘姥姥就指着那些字说，哎，这四个字难道不就是玉皇宝殿吗？那众人又笑得拍手打脚，手脚又出来了。好，然后大家还要继续取笑他，结果呢刘姥姥觉得腹内一阵乱响，因为她刚刚大吃大喝哦，跟她平常的饮食习惯完全不一样，所以她的肠胃不合，于是呢他连忙拉着一个小丫头要了两张纸就解衣，他居然当场就要在那里排泄，那这当然是非常非常亵渎的一个行为哦！哎，这是皇权至上无比洁净的一个神圣空间，然而刘姥姥居然就要在这里就当做一个茅厕坑。好，所以众人连忙跟他说不行哦，这里不行的，赶快就一个婆子带他到东北角上去哦。那然后呢，这就东北角就是大观园的厕所。所以我常常被人家问一个问题，说大观园是这么精致美丽，然后里面住着是天仙般的这些金钗们，那过的是诗情画意的生活，你怎么能够想象这里面也有很写实的很生活性的那一面呢？那从写实逻辑来说，这些人再怎么样像天仙般的美丽高雅，还是得上厕所吧。那所以大观园有没有厕所呢？这就是一个很好的问题。然后我们现在在这里就告诉大家，文本提供了一个证据，大观园确实有厕所，就在大观园的东北角。而这个东北角有什么意义呢？我多做一分钟的补充，东北角刚好就是流遍整个大观园的那一条青春之泉，也就是沁芳溪的源头。就在那么美的充满了青春生命的一条进化的河流，然而它的源头居然就是茅厕坑，这难道没有别的含义吗？所以大观园的整个设计意味深长。好，曹雪芹绝对不会那么 naive 的很片面的，然后完全靠着一厢情愿的想象去建构一个空中楼阁，不是那么简单的一件事情。好，所以这一点也值得大家继续再去思考。那我们现在要回到刘姥姥她的大地之母粗鄙的那一面哦，然后请各位继续往下看。那当她到了东北角的厕所以后呢，她就就是通泄起来，好，然后蹲了半日方完，急出厕来，所以很明显是一个厕所。那这么一来，大观园的生活在曹雪芹的笔下呢，其实你会发现它跟土地也是连结的。好，然后就这一点来讲呢，当然也预告了大观园未来它一定也要解除封印，然后走向现实的这一个宿命。好，这个也是大观园注定要崩溃的一个讯息，那我们以后有机会再说。好了，总之当这个刘姥姥蹲了太久，所以站起来，加上年纪大了，所以就头昏眼花，后来她就迷路了，所以一路闯到了怡红院，这个也是大家非常熟悉的一段情节。那在这里我就先做一个补充，好，如果我们借由一些见识非常高深的理论，好，文学理论家的理论来告诉我们的话，在这一段你就可以清楚地看到刘姥姥她为什么会有这些行为，其实是曹雪芹的匠心独运。所以曹雪芹的伟大不是我们一直拼命给他戴高帽子的，他是所有的情节都经得起我们现在最先进最精致的理论的检验的。比如说以大陆学者刘康先生对于八赫经理论的研究，他就告诉我们，这位俄国最伟大的文学批评家
提出来的狂欢诗学里就有提到，他说粪尿总是意味着肥沃的土地，而与之紧密相连的是再生、丰产以及生机勃勃的生命形象。所以刘姥姥无比强韧，她可以拯救乔姐，这又跟她的这个粪尿的形象居然又有关联。而脏物跟污秽的这个粪尿形象是暧昧以及双重的，因为他们制造下贱，我们避之唯恐不及，我们最好不要谈到厕所。所以我中学的时候有同学约着我一起去上厕所，从此以后我就再也不要跟他做朋友了，因为我觉得为什么我们要一起去做这样的肮脏的事情。好，那友谊为什么要染上这些部分？所以对我们中学那个时候非常极端洁癖的这个个性来说，简直就觉得这个连结是不可思议。好，可是我相信我们台湾很多的中学女学生是习惯于这样的啊。那但是举这个案例还是可以让大家体会到，原来我们避之唯恐不及的这些脏污，它其实呢在文化中是有很微妙的辩证的双重的面向。好，所以他们制造下贱，制造毁灭，但是同时他们又孕育新生，再创生命，他们既是祝福又是羞辱。所以这就是刘姥姥身上很微妙的一个双重性哦。所以他给贾家的败灭给予生机，然后呢让乔姐儿有新的生命，他是一个祝福。然而对于现在还没有败灭之前的贾家而言，他其实又带来羞辱哦。他因为他把低俗的粗鄙的那个庶民性带到贾家来，其实形成了一种冲撞。这个冲撞刚开始的时候当然很有趣啊，因为贾家从来 没见过这样子的一个这么一号人物，这么样奇怪的，然后完全脱轨的这样的形象。但是再下去这个冲撞会变成冲突，而这个冲突呢一定会造成双方彼此的不悦，好，那个其实就会反效果。那所以我们下面呢会再做一个补充，请各位再往下看，不只是这一个排泄排污的这一面啊，刘姥姥身上也常常带有昆虫跟动物的造型，这一点也是非常有趣很值得去检验的一个现象。那例如我们刚刚已经看到第六回呢，刘姥姥一再引述的这个俗语说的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好，我们的刘姥姥动物园要开始出猎，他们要开始出来游行。我们已经看到两种动物了，一个是骆驼，一个是马。但是不止，我们在那个刘姥姥的动作好的描写上，其实曹雪芹也很刻意的让你去产生动物的联想。比如说第六回刘姥姥刚到贾家的时候呢，因为还没有吃饭，那这个王熙凤就说，那你就先去吃饭好了哦。那吃完饭呢，你看看曹雪芹怎么描写他吃完饭的样子。他拉了榜儿过来，舔舌咂嘴的道谢，他感谢人家给他一顿饭吃。可是你看看他的动作是什么，舔舌咂嘴，哎呀，这个食物太精美了，所以呢吃完了饭还舔舌头，对不对？可是舔舌咂嘴这四个字又让我们产生了动物的联想，是何许动物呢？好，有没有感觉到有点像母猪或像狗狗好等等。所以连动作描写曹雪芹都这么刻意精妙的设计。好，再来我们往下看，到了第二次进荣国府的时候，那更多了，那简直就是动物园的集中了。比如说我们最熟悉的刘姥姥的这个几句话，因为她让整个贾家的女眷爆笑到东倒西歪，有没有哈？那谁的茶也喷了旁边的人裙子，谁的碗合在旁边的人身上，有的又弯腰驼背要揉一揉肠子，因为笑到肚子痛。那一幕是我们最熟悉的一段哈。然而为什么会有那个效果？在这里我也可以跟大家分享我的揣摩，因为太奇怪了。从我们中学开始看那个刘姥姥逛大观园这一段，我一直有一个疑问，我不知道为什么刘姥姥在吃饭前像仪式般的，像发的咒语一般的讲的下面这一段话，就是老刘老刘食量大似牛，吃一个老母猪不抬头，有没有？非常庄重，好像在跟上天发誓一样哦。可是呢旁边人就愣了一下之后呢，就开始
完全爆炸性的东倒西歪的效果，那一种效法在贾家是从来没有出现过的，唯独在刘姥姥的这一场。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就是说我首先的疑问是这几句话为什么那么好笑。好，我相信各位仔细去思考也会发现，对呀，为什么那么好笑？如果是发生在我们周遭，我们大概根本连一笑之之的笑都没有，何况还要笑到那样的脱序。哎，对他们这些金钗的高雅尊贵来讲，他们有他们身体的姿势的这种要求的，哦，不可能有那样子的整个身体的脱轨的。那么一定是这个笑话到了一个非比寻常的地步，才能够引发这种完全脱序的一个效应出来。但是这几句话到底好笑在哪里呢？何况还要好笑到极端，怎么会这样呢？好，所以在这里我就是请各位可以去思考这个问题。那我想了很多年，我终于感觉到我掌握到其中的关键，就是为什么这几句话会那么好笑。原因就在于因为贾家的人从来没有听过，他们的生活里从小到大哪有什么吃饭会跟牛啊猪啊整个连结在一起。哎，不是，哎，他们是大家闺秀，哎，他们是最文明最高雅的那个精英阶层，怎么会吃饭会跟牛跟猪整个连接在一起？所以这完全超乎他们的想象。所以一旦把人跟动物连接在一起的时候，所以他们要愣了一下，因为那个衔接要花一点时间，哦，等到那个衔接一出现之后呢，那一种怪诞的一个形象才引发他们完全失控的这样的一个爆笑的效果，哦，那对我们完全没有效果。原因就在于我们从小就已经周围很粗鄙惯了，对不对？哈，尤其像现在网络这么发达，匿名字的情况之下，三字经可以当发语词、当逗号，有没有？哈，对我们来讲，这一种刘姥姥的话语已经很普通了，所以你一点都不觉得怪诞好笑。因此，我们读《红楼梦》，会不会也因为受到了这个阶级跟背后不同的文化层次，而因此误解了曹雪芹所要传达的真正的意义？好，他们觉得好笑的，我们一点都不觉得好笑。那会不会同理可推，曹雪芹要告诉你的价值在哪里，可是我们居然感觉不到那个价值，甚至把它读反？好，这就是我觉得我们读《红楼梦》可能遇到的最大的问题。好，那牛跟猪也出来了，我们现在有四种动物，然后呢接着他们行酒令。那行酒令有一套这个特殊的方式，蛮有趣的。而刘姥姥当然也用她的本色，当鸳鸯发牌，她是令官，发了牌之后说，我们现在的这几个牌面是中间三四绿配红，这个是有原因的。那你要照它的颜色跟形状去设想，那要取一个形象上能够相通的比喻，来这个做酒令。那刘姥姥就很厉害，她当然不懂诗词，可是她就用她的乡村视野，然后找到形象上可以相通，而且还要押韵，这都是当场你要有的极致。那刘姥姥没有诗词可以运用，其他人都是用唐诗宋词啊，刘姥姥当然没这个本事，可是她很厉害，她至少还押韵哦，形象上还蛮生动贴切的哦。她说大火烧了毛毛虫，为什么很贴切，这个说来话长，好，我们有机会再说。但是呢在这里且让我们看到又出现了一个昆虫，对不对？好，毛毛虫。所以曹雪芹在刘姥姥前八十回出现的两个现场，他大量运用动物的形象，用他的语言或者是他的肢体姿势，然后呢甚至他的动作的联想，再再都指向大地的那一面。好，那所以他们很强韧的原因也在于这里。那当然啦，哎，刚开始你们雅俗之间的面对面，因为很新鲜呐，所以很有趣啊。但是再久了就会厌烦了，因为对贾家来讲这么粗鄙，老实说，看不了多久的就会开始觉得很丑陋了。果然，第41回，请注意，宝玉跟黛玉率先发难。开始表达对于刘姥姥的鄙夷，这个时候还很隐微，因为刘姥姥还在大观园。可是你注意一下哦，当时呢就已经隐隐约约开始产生了雅俗之间的落差，以及呢
亚文化对于俗文化的若干轻视。你看当时呢，因为女伶们来演戏，那音乐很动听啊，哈，那绝对不是我们那个乡野的那个民谣。然后呢，刘姥姥听见这般音乐，加上她又喝了酒，就喜得手舞足蹈起来。你看，又是手舞足蹈。然后呢，宝玉看了以后啊，就下席过来向黛玉说：“你瞧瞧刘姥姥的样子。”那宝玉毕竟还是比较含蓄，也比较不那么刻薄，但是他其实意思是一样的。那林黛玉就很率直啦，他就直接说啦：“当日顺月一奏，百兽率舞，如今才一牛耳。”他就开始骂刘姥姥是牛，好。然后呢，众姐妹都笑了。所以请注意哦，众姐妹其实也是一致的感受哦，只是她们比较温柔敦厚，没有像林黛玉这么直率的把这种刻薄化哈，这种低下的比喻给表达出来。而隐隐然，他们之间的那个冲突已经要开始扩大，所以呢，第四十一回，妙玉这么洁癖的人，当然更对刘姥姥绝对更没有好感。刘姥姥大吃大喝，看在他们这种人眼里，你简直就跟母猪没什么差别，吃饭不是这样吃的，吃饭要优雅的。所以呢，妙玉当时虽然是对宝玉说的话，不过其实，项庄舞剑，意在沛公，他其实是在批评刘姥姥。他的意思就是说啊，你虽然吃得了这么一大杯的茶，好，他对宝玉说，你就算要喝这么一大杯，也没有这些茶让你糟蹋。难道你没听说，一杯为品，二杯是解渴的蠢物，你喝到三杯就是饮牛饮骡了。那你吃这么一大海，那就算什么？比牛跟驴都还更低下了。好，所以可想而知。这很明显是在整个刘姥姥逛大院过程中，妙玉看在眼里，心里的鄙夷是借此给这个表露出来。好，所以有没有发现牛跟驴又出现了？好，因此在刘姥姥的形象里，动物性是非常非常明显而集中的一种。果然，刘姥姥后来因为这个上厕所，然后呢头昏眼花乱闯，结果呢进入到了怡红院，看到一副世界上最精致的卧床，她一倒上去就睡着了。那反而找不到姥姥也要哭啦，大家都怕这个姥姥搞丢啦。那只有袭人很聪明，袭人推测说她从她的路线去走的话，有可能会闯进怡红院哦。那还得了？果然，袭人呢就赶快跑回那个怡红院去查看，发现。确实只见刘姥姥杂手无脚的仰卧在床上。好，那这一惊啊，吃的不小啊，赶快没死活的把他推醒，然后赶快燃了三四把的百合香，因为要掩盖他散发出来的酒屁臭气。这四个字各位可以在文本里明确的找到。那么在这里我们又看到排污的现象，对不对？好，它散发出来的臭气。第二个，它的肢体动作又是杂手无脚仰躺在床上，有没有发现这个其实很像我们小时候不懂事的时候欺负昆虫，把那个金龟子啊或者是蝉啊把它倒过来，有没有这样握着的时候，那它们的四只脚在腾空挣扎，就是这个样子。好，所以刘姥姥身上呢非常浓烈非常鲜明的各种动物昆虫的造型是集中在他身上的。那这当然是有用意的。我们在最后看一段话，等到刘姥姥回去以后呢，大家就终于公开表达对于刘姥姥的不屑了。那么这是第四十二回，黛玉又是很坦率的表达出来，他根本就觉得我们为什么要叫他是姥姥，好，他是哪一门子的姥姥？各位要注意，这句话其实就在否定他们跟刘姥姥之间的亲戚关系。我怎么可能跟你是亲戚？你这么的低俗，我跟你是亲戚，那不是表示我们也有那么低下的那个层面吗？这是林黛玉为什么要否定跟刘姥姥的那一层亲戚关系很隐微的那个心理哦。那为什么她要否定她是有亲戚关系呢？直叫她是个母蝗虫就是了，因为她太低俗了。好，这是林黛玉所不能够接受的。林黛玉是要葬花的呀，哈，是要感受到花谢花飞飞满天的呀，怎么可能去跟这个牛啊驴啊马呀什么这样这个混在一起啊？所以让林黛玉单纲来主要表达对于刘姥姥作为大地之母，因此非常生活底层的动物性的那一面，就由林黛玉来表达。好，然后而且不要忘记哦，其实大家都同意。
所以说着大家都笑起来，其实大家都心有同感的，只是他们有贵族的教养，不要随便说难听话去批评别人，这是有违他们的教养。所以你可以发现在这一点上刘姥姥她的智慧又再度的呈现出来。在哪里呢？第四十二回的时候，刘姥姥就是主动而且呢很坚决的跟周瑞家的表达她一定要回家了。好，那她要回，为什么她这么坚决要回家呢？她小说里没有明讲，但是我认为这是姥姥的智慧的一个表现。因为她说首先先感谢贾家对她这么好。好，那在这里过了三天，没吃过的也吃过了，世界上他从没见过的也见过了，他真的觉得贾家对他简直就是恩重如山，所以他回家去以后呢，每天要烧高香，好，然后祈求神佛保佑贾家人呢能够平平安安，这是他对于贾家一番好意慈善的回馈。可是他说他该回去了，好，因为再好都不是自己的家，而且我想以刘姥姥的灵力，他应该也感觉到他再待下去就会出现反效果。所以我刚刚请大家看第四十一回的那一幕是有用意的。好，因为你可以发现包含宝玉、黛玉、妙玉已经开始流露不耐的那种感觉了，那再下去那就会变孽缘。你要知道明明是这么好的善缘，那么适可而止。所以适可而止也是我们一般人比较欠缺的智慧。好，我们总觉得这么好的事情我们就走到尽头嘛，就是我们一般人不都是这样吗？所以我们一定要穷尽啊，要大喜啊，要嫉妒啊，要，所以这是我们一般人觉得这才叫做活着。可是事情不是这样的，智慧不是这样子去看好去做的。所以刘姥姥的智慧也开始告诉他三天就够了，再往下去善缘会变成孽缘。那时候前面累积的那些彼此的感谢很可能会化为乌有。好，所以适可而止，我觉得这也是刘姥姥所告诉我们的。而且这人多知足啊，我们上个礼拜有讲过，他也不恋战啊，对呀，我很幸运啊，享受过我从来一辈子没见过的，可是这样就够了，我不必永远霸占他，我见过了然后就走了，这个也是一个人的智慧，对不对？所以不要留恋，不要强占，不要想要这个据为己有，这个都是我们人的贪心很容易产生的。可是刘姥姥不是，所以我觉得在刘姥姥身上真的非常值得我们重新去思考人生的意义啊。好，所以呢我们下面就可以看到林黛玉干脆就直接叫刘姥姥为母蝗虫。好啦，这下子又更增加了一个动物。好，所以刘姥姥身上已经很怪诞的，不晓得结合了多少动物的形象啊！难怪他对于贾家来讲很新鲜、很有趣，可是看久了一定会觉得丑陋。好，这也是我们该知道的。这个两个阶级之间，他们互相面对面的时候，会产生了非常微妙的种种的复杂的效用。那么对于刘姥姥来说，她用她的眼光告诉我们说，那么贾家拥有他所没有的。也觉得可以不枉此生的，只要见过这个世面，这一生都值得的价值在哪里？好，那么就在第四十回有一段话，倒是我们可以注意。刘姥姥呢，当时看着李纨跟凤姐儿对坐着吃饭，你要知道他们吃饭的样子是很优雅的哦，跟我们是不一样的，所以他就感叹说：“哎呀，别的也罢了，我只爱你们家这个形式。形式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做事的方式。”而不只是做事的抽象的那个 SOP 哦，它指的是你的行动，还有你的各种这个行动之间，然后呢，做事的这个流程的那个态度哦，他觉得很优美，所以他说怪道说啊，礼出大家，哎呀，就是你们这种世家大族才会有这种涵养，有这么优雅的应对进退的姿势，连吃饭都优雅。所以礼出大家是刘姥姥在一般民间能够听到的对于这种贵族世家的赞美，而这也是他们所最欠缺的。而他现在能够亲眼见证什么叫做礼的优美，他真的觉得哎呀，是值得赞美的一道绝佳的风景。所以礼教礼仪
怎么会是曹雪芹所反对的？他根本就觉得这才是贵族文化的价值，因为它让你活得很优美。好，所以不要直率的批评别人，不要讲那么难听的话。好，你不要匿名暗箭伤人，那个都是我们这个时代很不好的变本加厉的一个负面的方向。可是贵族会告诉你，那不符合他们的教养。好，所以你看他们最多会笑，但是绝不口出恶言。那林黛玉是因为她的教养比较特别，好，所以很多很多这种刻薄话就是由她来说。所以这也是曹雪芹要告诉我们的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而不要因为你对林黛玉的偏爱，所以把她当作天仙女神，以至于忽略她其实是有缺点的。好，这是我们也应该要客观全面来看待的。好，所以呢，我们下面就来看理出大家吧。好，那个理到底优美价值在哪里？所以我才拟了一个篇名，就是贵族大观。贵族就是让你大观，这个大观绝对不是风景，而是让你看到精英文化的最高境界。而精英文化的最高境界，当然在那个等级制里，就是在这种富贵阶级里啊，那更高最高，那当然就是王室皇族。那全世界皆然，日本、欧洲、中国古代都一样，只要是跟文化有关的，皇室一定是最高等级。好，所以留到我们今天，可以说最精致、最深奥的、最宝贵的那些文化资产，大概都是皇宫。好，这个都是我们可以看到的一个事实。也因此，当曹雪芹个人在失落了他的这个富贵文化的这个生涯之后，那非常穷愁潦倒的只能主自疗机，借由文学创作来重新召唤他所失落的那个美好的岁月的时候，他就用一个神话来做后设的包装。所以这个神话是后设的，好，是事后再回去作为一个诠释。那诠释的目的是合理化他为什么要再到人间一趟的那个最重要的向往。而那个向往，请各位注意一下，就在第一回，就在第一回开宗明义，而且再次强调。但是我们的读者很粗心，而且我们的现代成见非常的顽强，以至于呢视而不见。明明他在第一回就说得非常非常的清楚，这一颗五彩补天的石头日夜悲嚎惭愧，因为他没有用，他不能补天，他其实对这个世界来讲是一个废人。好，这个都是《红楼梦》跟《脂皮》里面有提到的。所以他觉得他的整个人生价值是被否定的。可是如果在这个一无所有的情况之下能够唤醒入世到人间去，这是一个退而求其次的价值。可是不是所有的人间他都想去哦，他绝对不会要投胎到你家到我家。好，他指定投胎的对象那是富贵场，因为那是精英文化的最高场域。好，那么这一段话讲得非常清楚，他说一生一道远远而来，说到红尘中荣华富贵，此时听了不觉打动凡心。请注意，打动他的心的是荣华富贵，绝对不是革命，不是反封建反礼教，是那个时代里文化集中的最高层次。然后呢，他就想要到人间去想一想这个荣华富贵。然后他就向那个僧道说，哎呀，试闻二位听那人世间荣耀繁华，心切慕之。第二次出现，然后说如果你们能够发一番一点慈悲心，你看祈求他呀，你好心帮我吧，让我可以去领略一番昔代弟子得入红尘，在那富贵场中温柔乡里受享几年，自当永佩洪恩，万劫不忘。万劫不忘就是永远不会忘记，我永远都不会忘记你们对我的恩情，只因为你们带我到富贵场中去经历一生。所以这不是很像刘姥姥说到公侯富贵之家见一见世面就不枉一生，有没有？不是同样的逻辑吗？所以红楼梦怎么会反对贵族呢？刚好相反，他认为只有贵族才能够提供给你更优雅更美好的一种生存姿态，你不用活得那么的卑微，你不用活得那么的粗鄙，你不用活得那样的斤斤计较几块钱让自己丧失天良，不需要那样。好，其实这个世界会宏大到你看到的就根本不是这个尘世间芸芸众生的这样的一个生活方式。
好，那由于这个说来很多，好，我们实在没有足够的时间，所以我挑下面几个重点来跟大家分享。首先，富贵场所能够给这个石头觉得可以记忆永生、感恩涕零的那个价值，第一个就是世面，你就是要打开视野。人活着不是为了要活得有钱有势有权位就好的，不是，你该活的是见到那个世面，原来世界如此丰富，如此大观，然后你可以看到原来人生可以容纳这样的天空和地阔，而且无比丰富的那样的一种形态。好，所以我们来看看知彦斋的批语，就告诉我们说，这个石头投胎到贾家之后呢，它的见识在哪里？那个世面的最高等级就是皇室所能够提供给你的。好，所以你江南的园林再怎么样的精致巧妙，也不过是小家碧玉啦。可是我们的这个王室皇帝，我就可以盖一个万言之园，对不对？把江南园林、你拙政园、狮子林都有的，我这里通通都有，而且我还更宏大，包罗更万象。所以皇室的那个文化等级，绝对是你的世面最宽阔的那个极致。那所以呢，这个石头它投胎到这个贾家，而这个贾家出了一个皇妃，因此它有这个机会，好，能够见识到最大的世面。当然不用说了，曹雪芹自己是内务府出身，内务府就在紫禁城里面，好，所以呢，他们甚至可以参与到一些皇家园林的监工，好，甚至管理等等，那也是曹家他们的家世背景所能够提供的。因此知彦斋就特别告诉我们说，你们这些老百姓在看《红楼梦》的时候啊，可能会忽略，我用批语来提醒你们，这一段话就是石头记最难得，别的地方完全没有的。所以第十八回知彦斋的批语就说啊，你看这一段皇妃的省亲是画出内家风范，而这个是石头记最难的地方，别书中摸不着，空前绝后，没有任何一部小说是可以写贵族文化写到内家风范的。内家就是皇室，好，就是皇宫大内。所以当我们没有这样的背景跟这样的意识形态的时候，我们会不会真的就把《红楼梦》给读反了呢？好，这也是我一再觉得很值得我们警惕的。然后到了第五十八回，知彦斋又有一段批语，他说呢，他写的真是周到细腻之至，真细之至。为什么呢？因为他不读写侯府得理，不只是一般的公侯富贵之家，他亦且将皇宫赫赫写得令人不敢作乐。你看，从这一段，你怎么能够说他反对皇权呢？刚好相反，在皇权面前，他觉得真的是要顶礼膜拜，那一种威势，那一种气度，是让你觉得要仰望的。好，那这个是知彦斋他用一个文学批评家的这个身份能够挑明来说，那小说家的工作不在这里，小说家是要把故事写得很好看，让你能够沉迷其中，所以曹雪芹不方便说的，那么知彦斋就挑明给你看啊。那于是知彦斋真的是一个我们很好的一个指路人，让我们用正确的方向去解读《红楼梦》。那所以呢，你再说《红楼梦》反对皇权、反对贵族，恐怕适得其反。好，然后我们继续往下看。好，那现在曹雪芹终于忍不住了，虽然说他是一个小说家，他不应该现身说法，好，因为他会中断叙事。中断叙事呢，对于一个小说的境界来说，通常是一种损害。可是曹雪芹居然都忍不住，他就在这里跳出来，好，以石头的身份来说明他面对现在第十八回元妃省亲的这整个过程，他是如此之新鲜，如此之庆幸，如此之叹为观止。你看他说，元妃省亲整个过程那是皇家的排场啊，他说只见园中香烟缭绕，花彩缤纷，处处灯光相映，时时戏乐声喧，好，说不尽这太平气象，富贵风流，还是富贵。好，那么此时啊，这个时候就是石头跳出来了，所以用个破折号表示这不是故事，是这个叙事者，他莫名其妙，实在是禁不住心里面的激动，他一定要来打破他的叙事啊，为的就是表达他的庆幸。他说此时自己回想当初在大荒山中青埂峰下那等凄凉寂寞，
所以仙界不好玩啦，还不如到富贵场。你见识这么广阔的美好的文化，那比仙境还要有价值的多。这就是他的言外之意。好，于是他就非常感谢，若不亏赖僧跛道二人西来到此，又安能得见这般世面。世面再度出现，所以皇家所给你的世面当然比贾家能够给刘姥姥的更高，不知道一两层以上了。那么所以呢，从这个角度来说，在一个没有办法改变他的社会制度的情况之下，曹雪芹其实是看到那个等级制的社会里能够带给那个阶层的价值在哪里，而那个价值确实是一个价值。想想看，如果没有皇权的话，怎么会有凡尔赛宫呢？怎么会有马德里皇宫呢？那个都得要有等级制之下，权力、财富、文化集中，最重要的是文化。因为你单单有权力还不一定能够有这个文化，对不对？你只有权力、只有钱的时候，只会变成暴发户。所以呢，下面我就要跟大家说明哦，《红楼梦》真的很讨厌暴发户。对他们来说，你们只能认得暴发户，可是那跟我们是完全不一样。然后他甚至觉得你把我们跟暴发户相混淆，那是对我们很大的羞辱，因为暴发户没有文化，而我们最重要的就是文化。虽然这个文化一定要建立在特权跟庞大的财富上，可是只有特权跟庞大的财富是创造不出那样的高深的文化的。好，那我们后面有机会再继续看。所以当皇家的这个文化等级出现以后呢，我们再来回来看那贾家的世面又到怎样的程度，那也远超过我们这些庶民百姓哦。那第四十回还是大家很熟悉的刘姥姥逛大观园中的一幕哦。那一幕是这样子的，大家到了潇湘馆，那贾母发现呢，潇湘馆的窗纱已经旧了哦，所以要叫王熙凤帮她换新的。就在这样的背景之下呢，他们就有一段对话。那个对话是王熙凤说：“哎呀，昨天他开库房的时候哦，有看到几批那个蝉翼纱，哎，那就拿那个纱来给林黛玉换新的。但是呢，他认错了，那个根本不叫蝉翼纱。所以贾母呢，就笑着跟薛姨妈等人说啊。”那个纱呀比你们的年纪还大呢，已经在贾家放了可能三四十年以上啊。那怪不得王熙凤认作蝉翼纱，原也有些像，都是又薄又轻，非常优美的一种精致的布料啊。那不认得的呢，都会认作蝉翼纱，可是其实不是，正经的名字呢叫做软烟罗。你看连名字都这么好听，那个纱如烟似雾，远远望过去啊，那真的是我们家的窗帘绝对不能比的，对不对？所以凤姐儿听了就说啊，哎呀，这个名儿也好听，哎，她听得出好听哦。王熙凤是不会写字的，你们要注意啊。只是呢，王熙凤说，我长这么大了，纱罗也见过几百样，从没听见这个名色。认真读啊，注意一下，王熙凤这时候才几岁，她两进荣国府的时候都有提到，因为她非常赞叹王熙凤这么年轻就能当这个家，那是很不容易的。哎，贾家有上千人，你们要知道啊，好，不是你们家三房两厅四口之家呀。所以呢，能够当这么复杂庞大又盘根错节的人际关系的家族啊，那真是要非常精明能干，绝对非比寻常，我们今天的 CEO 都不一定比得上的。然而这样子的王熙凤其实只有20岁左右，跟你们现在年纪差不多。好，所以古人可能比我们优秀的太多，只是我们现代人太自以为是哦。然而这样的王熙凤又诞生在贵族世家之中，从小耳濡目染，见识无数啊。你看连纱罗都见过几百样。然后我意识到这句话的时候呢，心里面其实有点苦笑哦，就是我连一样纱罗都没见过，哎，对不对？我们现在都什么聚酯纤维，好，哎，市场，这个服饰店买的，那不是纱罗，纱罗是非常精致、非常细致的一种布料。那一般人家你根本不可能有见识，就算见识，大概也少数几样而已。王熙凤20岁哦，就已经见过几百样，这个叫做世面。
好，所以对他们来说，不是拥有这些东西的那一种暴发户的那一种骄傲哦，不是，是那些东西的精美，我可以见到几百样这么多，于是他有很高的审美能力跟辨识能力，好，这才是他们最自豪的地方。好，那你可以看到，连王熙凤都已经是到这种层级，那皇家那是毋庸置疑、不言可喻的。好，好，然后我们就再往下看，那么。大观的贵族文化又有什么样的价值是要让曹雪芹写这样一部这么长的小说来加以呈现呢？好，那除了刚刚说的那个世面之外，还有另外一个是对我们现代人而言应该是最有启发、最有这个教育、最有这个学习价值的一个重点。刚刚说的那个世面呢，是我们现代人还算可以溯机尽知，因为我们现在有飞机，我们可以到处去见识，然后就算我没有出国，我也可以透过网络见识到原来那些皇宫有这么样子的高度的宏伟的优美的这么庞大的这一个精致文化在里面，所以我可以透过网络，这也是我们这个时代的幸运。所以就世面来说，我们这个时代已经非常非常值得感谢，但是有一样东西是我们这个时代越来越欠缺的，可是也是贵族文化最感到骄傲的一点，那就是优雅跟教养，它提供的人类一种美丽的生存姿态。好，那么这一点呢，我发现有一个德国人叫恩金，他在1932年的时候呢的一篇文章，其实他也注意到了。我想欧洲，因为还有你们知道，欧洲现在还有皇室嘛，所以他们还有大公，你就可想而知。可是呢，也因此他们呢就比较可以感受到在等级制之下呢贵族的那个独特性，他会感应到我们现在已经没有贵族的观念，所以那个东西在你面前你就是视而不见，甚至会把它读反。所以呢，这位恩金在1932年的时候他就有注意到这一点，他说《红楼梦》跟这个《金瓶梅》的不同就在于《红楼梦》所写的是有教养的生活，可是金瓶梅不是，金瓶梅写的是暴发户的故事，所以非常恐怖哦，好，那种欲望的极端扩张，食色性也的那一种，让我们感觉到原来人类可以活成那个样子的恐怖哦。那跟红楼梦真的是完全天差地别。而且各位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金瓶梅的男主角西门庆他其实是个孤儿，所以他根本没有伦理观念，好，可是《红楼梦》不是哦，他们是世代的诗书大家，然后呢，各种亲戚伦理关系是非常复杂而紧密的，也因此他们非常讲究礼教，好，这是跟《金瓶梅》完全不一样的地方。所以，当你认为《红楼梦》是在追求什么自由平等的时候，我觉得刚好相反呢，不是。完全不是，它事实上是在一个伦理跟礼教非常绵密深厚的那样的环境，可是它告诉你它也有它的优点，好，那这个优点就是我们现在正在谈的它的价值所在。那么优雅跟教养到底为什么值得我们现代人来从《红楼梦》重新学习呢？我这里补充一点，就是有一位在欧洲思想界影响很大的但是他在世的时候没有像后来越来越影响深远是叫齐美尔，好，这位思想家，那刚刚好就在100年前，他就曾经对于欧洲的历史文化的发展，他就已经有了一个洞见，有了一个预告。100年前的欧洲哦，当时应该还没有像我们现在全球化所造成的这些问题，可是他已经感受到我们现代的这个民主化的世界呢，很多的地方是进步的没有错，但是呢，有一样东西其实反而是退步的。那些东西呢，就是教养跟品德，好，就是主要就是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待人处事的那个教养是越来越退步的，好，然后那于是呢，这个时代到底是不是真的人类文化发展中的一个最好最高的层次，恐怕不是我们当事人自我感觉良好就可以的，好，所以要跳脱出来来反省我们的问题，我想这也是真正的知识分子其实该做的。好，所以我们往下看，那么我就找到有一段
我们台湾非常优秀的思想家哈，就是牟仲赞先生，他们其实也都看到这一点。好，那他在他的《中国哲学十九讲》里面有特别提到，传统是有贵族的。哎，各位不要忘记，连孔子都是贵族出身呢。好，那所以呢，他们那个时代还有这一个意识啊，所以他们可以去找到这一种贵族文化的优点。那所以牟先生说的非常好，他说呢，贵族有贵族的教养，当然他不是圣人，真的，这个跟品德哈，君子这不一定是打上这个等号的。那但是贵族一定有教养，好，那么他这个教养呢，使得他表现出来的就会是得体合宜，甚至是优美的。但是他的私生活不一定会好。好，这个是两回事，我们很多人搞不清楚这一点就混为一谈。其实牟仲赞先生的区分是非常精当的，好，而且他特别告诉我们，贵族为什么叫做贵，是因为他有之所以为贵的地方。所谓的贵跟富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前面看到那颗石头指定要到这个富贵场去受享，严格说来，那个富贵场真正的价值是以富然后去创造贵，因为富呢，它是那个物质的，可是贵呢，是精神的。那么当你有足够的财富，又有足够的文化的时候，你就会创造出贵，这个时候它才能叫做贵族。原来意义是这样，所以呢，贵就精神而言，我们才能够了解并且说明，贵族社会之所以能创造出大的文化传统，原来在这里。有贵族有等级的社会才有可能创造出 great tradition， 好，那那种大文化就不是我们今天这一种，大家都有个性，可是呢也有才能，可是就是都是小小小小的一些成果而已，不是，那是非常丰沛的一种大的文化力量。而牟先生居然说那个得要有贵族社会才能创造出来，所以这让我觉得有点恐怖。那我们现代是不是就不可能有大的文化传统了，对不对？好，虽然每个人都很自由，每个人都有发挥实践自我的机会，这是很好的事情，好，也是我们很感谢的。可是如果从整体来看，会不会我们这样的社会呢，反而就达不到真正的大文化的那个境界？好，这个很可能是我们要借此省思的。于是牟先生就特别举了周公治理作乐来讲这个道理。他说，你们说礼教吃人，不，刚好相反，礼它虽然是一个 form， 是一个外在的形式，它会要求你约束你，所以我们不懂的人就说礼教吃人。其实刚好相反，牟先生告诉你，就是因为它是一个形式，人呢必须要有极大的精神力量，你才能够把那个形式给顶起来，你去符合那个礼，然后呢你守礼实践礼。这么一来，他的逻辑刚好从另外一个角度告诉我们说，正是因为你要有足够的内在的精神力量，你才能够去守住那个外在的形式。所以当你在守礼跟实践礼的时候，你其实是在提升自己，所以你不是被礼教吃掉哦，你是被礼教提升。这是一个我们以前从来没有想过的这个道理。那我们从小就是五四的影响嘛，礼教就是吃人嘛，中国二十五史每一页翻开都是吃人吃人吃人嘛，所以我们又喜欢自由，因为那是人类放纵的本性，所以我们很习惯用这样的逻辑去思考礼教，好，或礼仪对于人的跟人的问题，这个对人的这个关系。可是会不会其实刚好相反呢？礼教跟礼仪其实是要让你提升你的内在自我，让你呢活得更优美，其实反而是这样。好，那我想呢，这个说来话长，后面还有很多可以论证的地方哦。我们把时间留给后面其他的重点，但是呢，借此蜻蜓点水，那提供给大家不同的思路，也许对我们会更有帮助。原来放纵自我比不上自我要求能够更让我们成长。好，我想他的逻辑就在这里。所以当你用你的精神力量去守住那个礼，去实践礼教的时候，你就能够正把生命，而让你更能够有所担当。这不是一个更宏大更优美的人格吗？好，所以你怎么会被吃掉呢？你是被提升的，你会从一个动物的那个层次提升为一个文明的人。好，所以
礼教恐怕不是我们一般所以为的那样。好，再者，牟仲山先生继续说，因而我们不能轻视贵族社会。像德国的思想家史宾格勒就知道这个道理。史宾格勒甚至说，一切能形成一个大传统的文化，其实都是贵族社会的文化。好，这就是我刚刚说的。那怎么办呢？我们现在没有贵族社会了，我们也不可能再回去，我们也反对再回去。可是，那我们怎么样再去创造一个大传统文化出来，而不是我们这种小家碧玉式的，都有个性，可是都是小小小小的一个一个。好，那或许这就是我们大家可以共同思考的一个问题。好，那我们下面就来看一下哦。所以比喻暴发户，他们真的很讨厌暴发户。好，那这一段我就不念了啦。好，这是在第十八回元妃回来省亲的时候，然后也一样啊。当时呢，贾政有各种考虑，所以他采用了宝玉小小年纪，大概才11、12岁的时候，对大观园的题撰。其实以这种贵族来讲呢，他不会让小孩子这么放任的。哎，你小孩子还没有受良好的教育，凭什么让你来决定这个匾额该写哪些字？对他们来讲，这就叫暴发户。所以哦，我们现在很多人其实是暴发户，有没有？家里要买车，哎，就叫那个小女儿来决定买什么颜色。好，那这代我们现在当然没有问题啦。可是对他们来讲，这不可思议。一个小女孩，她有什么审美眼光？她是一个等待被教育的人呢。你怎么可以让他决定这些？好，那我们现在就是平民社会了，所以小家庭这样没有关系，更表现出亲子之间的亲密。可是对他们来讲，还有一个文化的东西要去兼顾啊。所以对他们来说，你贾政怎么采用了宝玉的粗女，这是不登大雅的。哎，你这个是暴发户哦，你会被人家笑哦。哎，所以你看，贾政立刻赶快跳出来说，不是，我们是世代诗书。不会用这一种这个暴发户的行为，对待贵妃，这个完全是失礼的，是丢脸的。然后他下面才会说，哦，我是因为什么原因啊？因为呢，宝玉是元妃所最关心的小弟弟，然后呢，让他的题转手笔呢挂在他可以看到的地方，让他可以得到安慰。好，何况他是回我们自己家，回到自己家呢，也许就有本家风味。这是后面，好，后面做的那个说明，好，各位回去再去仔细读。但是呢，就在这一个赶快自我辩解的过程中，你就可以深深感觉到贾家真的非常讨厌人家把他跟暴发户混作一谈。好，所以他一定要赶快解释，好，叫你们千万不要这个认错了啊。他说，我们整部石头记通部所表之宁荣贾府所为，就是为了要大雅可观，就是大观。好，而大雅雅一定来自于最高度的文明啊，所以这里就很清楚地告诉我们说，整部《红楼梦》根本没有反封建、反礼教，刚好相反，他根本认为只有礼教带来的那一个，哎，还有等级制的贵族社会，那么以精英文化展现出大雅可观的世面，然后活在里面，你才会活得真的是一个最高文明的真正的精英。好，所以下面我们继续往下看。好，这个我是很快的做一个小整理。你可以看到，知批以一个批评家，他不会像曹雪芹那样不便于现身说法，所以呢，他就大肆的来表达他对于暴发户的厌恶哦。那这边就好几段，好，这个也可以做一个我在做的一个研究，你可以看得很清楚，暴发户到底缺什么？那就是贾家所拥有的价值。那暴发户缺什么呢？请看第二条。没见过世面，好，虽然很有钱很有权力，可是没见过世面，没有文化。然后呢，哎，暴发户是骄妄自大，好，很嚣张，有一点权力呢就作威作福，不像我们啊这种贵族诗书世家是守礼如此，守礼教的，好，守规矩的，好。然后呢，再来。哎，旧族大家，因为他们是世世代代的好几代的百年家族哦，他们就自称旧族，旧族是一个很骄傲的自称啊。然后呢，哎，他们呢，绝对不会是暴发钱奴哦。你们这些人就整天在追求钱，每天就是在想赚钱，对他们来讲就觉得哎，暴发户哈。好，因为你们看不到真正的钱，其实最主要是文化。好，再来，请看。现代的暴发户、哦、原来清朝也有暴发户，对啊，历代都有。好，那么暴发户不知礼法，他们是懂礼法的，礼教还有家法，这个都是他们最看重的。然后还有暴发户是不读书，好，所以你看不读书是
对他们来说，你一定是流入世俗，流入世俗就没有资格去参与精英文化的传承甚至创建的。好，那因此贵真的是就精神性而言，那是要透过学问，透过文化来提升。好，那所以呢，你可以看一下，很快瞄一下哦。所以这种人家不会整天在换新衣服的，他会觉得这种人就是暴发户。所以我整理出来哈，小说里面好多地方都描写贾家，的这个布织品，因为布织品比较能够看出新旧哈，那一般的比较不会。所以曹雪芹常常写到他们身上的衣服啊，或者是椅背上搭的那个布料啊，都是半旧。好，那我就不一一的念给大家听哈，所以你可以看，全部是半旧，要不然就是半新。好，然后再来呢，那他们吃东西怎么吃呢？难怪林黛玉会觉得这个刘姥姥简直就是个母蝗虫，然后刘姥姥也会赞叹鸳鸯跟凤姐吃饭是礼出大家，很优美。好，原来这一种贵族人家呢是有限量儿食的规矩的。那么金济水先生的那一本这个王府生活实录哈，我们上个礼拜有提到，他里面就有说啊，清代王府中三餐是要限量儿食的，你不能暴饮暴食，他觉得很丢脸，你又不是做粗活的挑脚汉，怎么吃饭是那样的吃呢？当然他们的东西一定很精致，可是请注意，他们也都只吃一点点。所以他们到底在追求什么，很可能跟我们现代人是非常非常不一样，以至于我们很陌生。那你看看到小说里面就有几次也呼应了这个清代王府的一个生活实况，比如说都是在40回41回，都是在刘姥姥逛大观园的过程中才能透过对比去凸显。所以刘姥姥逛大观园的这个过程绝对不只是为了要搞笑而已，它其实里面也同时在对照，然后去呈现贾家那一种精英文化的特质。所以各位请看哦，贾府中的少女们都只吃这一点儿就完了，这个是刘姥姥的说法。刘姥姥说，奇怪了，你们都只怎么吃这么一点点，难怪风都吹得倒。所以请注意哦，纤细瘦弱，如这个弱不禁风这样子的一个体态，不是林黛玉的专利，是他们这种人家的少女所共有的。好，那包含曹雪芹也说，贾家的这些少女们不过捡个人爱吃的一两点就罢了，即便很爱吃的都只吃一两口，绝对不会放纵自己的那个食欲哦，因为对他们而言，你放纵身体欲望，你就是有动物性，有动物性就很难看，就是这样。好，所以他们的想法跟我们是不一样的。好，再来，好，果然，当他们很遵从礼教的时候啊，行动举止其实就有一种优雅，好，而那种优雅是很美的，不会像我们走路就蹦蹦跳跳，然后大摇大摆，对他们来讲，那真的就是一看就知道你们一定就是那种小家人出来的，没有任何经过任何训练，也不懂得什么叫做优雅的人哦。所以呢，礼数款段，那个跟品德没有关系哦，那其实是教养。而且这种教养是这样的，它是你从小到大很自然的在生活中，连起坐的这些姿势慢慢的熏陶而成的，所以对他们来讲很自然，一点都不会觉得累。可是我们现在你可能就会觉得很累，好，这就是我们不能理解他们的原因。然后呢，就在那个过程中，他们的举止动作都有一种美感。那么《红楼梦》里面就很明白的说明这一点呢，这是在第15回。那为了要来呈现礼教带给他们的优美，那你当然只好靠跟外界的平民的面对面，透过他们的眼睛来传达。所以这一次也一样，还是雅俗之间的直接面对面的凸显。那么第15回是秦可卿，因为他过世了所以要这个出殡。那出殡繁文缛节，然后路途很长，于是呢中间要有让他们可以去休息的地方，好，比如上上厕所啊什么之类的大概是这样。那于是就在这个中途呢，他们就借用了这个村庄让王熙凤啊带着宝玉好进去，其实就是我们刚刚说的做这些很基本的这些这个需要然后呢就透过村姑庄妇的眼睛，然后就告诉我们
原来贾家人他们整个体现出来的那个风范，就是一见就非常的不同。那些村姑庄妇见了凤姐、宝玉、秦钟的人品、衣服、礼数、款段，岂有不爱看的？居然把他们当作美丽的风景在欣赏。好，大家就团团围观。好，而围观的不只是人品、衣服哦，衣服一定是绫罗绸缎，这不用讲了，一定会吸引村姑庄妇。可是请各位特别的注意一下，它绝对不是限制在物质上面而已哦，请特别注意哦。还有礼数款段，就是在应对进退之间，好，你的举止动作就是很美，这个是我们现代人根本想不到的。好，原来人可以活成那样，原来你每一天都要这样子的活动的时候，你有完全不一样的一个活动形式。好，那怎么样才叫做美呢？老实说，我们这个时代已经很难看到，因为我们周围全部都是平民，好，最多只有暴发户。为什么人家要门当户对？我后来越来越觉得其实是有道理的，不是我们今天所以为的，就是啊，为了家族利益牺牲儿女的爱情婚姻，然后呢就是包办婚姻等等等等，不是那么简单而已的。好，其实这个制度背后是有它很合理，而且其实是有道理的地方。好，那对他们来讲，我们当然是同样的这样的教养，才能够共同生活长久啊。好，这个是我们应该也要了解到的。哎呀，天地家之间的事情哦，没有绝对的好坏啦。所以贵族当然也有贵族的阴暗，可是平民就没有阴暗吗？有啊，平民还随机杀人嘞，对不对啊？所以事情不是那么简单。我的意思只是说，每一个人都有优缺点，同样的，每一个阶层、每一个国家群体也都有优点跟缺点。我们其实该做的就是，你要不要提升你的认识能力、判断能力，然后去看到人家的优点，避免他的缺点。我觉得我们该做的是这样的一个工作哦，而那个是要靠学问，所以不拿学问提着，就会流入世俗去了，然后建立在成见上面的仇恨，好，真的是最没有意义的，你在耽误我们自己。好，好，所以呢，下面我们再来讲另外一个重点。好，时间不够。事实上呢，这种贵族世家真正要追求的另外一个更高的境界，就跟品德有关了。好，当然不是所有人品德都很好，但是他们最高的目标就是你品德一定要很好。那钱穆先生说的非常非常好，所以我很喜欢借钱穆先生的话来做一个说明。他是研究六朝氏族，可是各位都知道六朝的王谢氏族其实就是贵族哦。那这可以适用在这个清朝的贵族。他说六朝氏族的门风多宽恕，自由敦厚，兄弟子侄皆笃实谦和，他们其实都非常谦虚，真的只有暴发户才会作威作福。好，那这个是唐代的门第，一直到宋明清诸代，凡是有家训家术的，他们教养子弟都是采这样的一个路数的。因为事实上也有现实考虑，如果我的孩子含着金汤匙出生，然后就变富二代，那么嚣张，这个家其实也富不过三代嘛。可是对他们来讲，如果我们家要永世绵延，我们的孩子一定要能够承担得起，不能被富贵给侵蚀，所以他们通常门风就会很宽恕。贾家就是如此。果然《红楼梦》里面呢，到处提供给你贵族子弟的典范，其中之一就是北静王水溶。这是第十四回啊，因为秦可卿出殡，那他们家呢跟皇族有关嘛，那跟这个北静王也有这个世交，所以他亲自来吊祭哦。那透过这个曹雪芹的描写，我们也可以看到，他说呢，来亲自吊祭的有四个郡王，郡王已经是仅次于亲王的，也是很高的贵族了。那么，但是这四王里呢，当日为北静王功高，及今子孙尤袭王爵。各位请看一下我标红字哦，这是有特意的哦，其中是有玄机的。那由于我们现代人没有对清朝有足够的知识哦，所以都没有读懂其中曹雪芹所要告诉你的奥妙。其实北静王当日功高，及今子孙尤袭王爵，曹雪芹要告诉你，这一家就是所谓的世袭罔替的铁帽子王，那是整个清朝总共最多只有13家才有的待遇。意思就是说，1644年满清入关的时候呢，有那么几家骁勇善战，对国家建立基业贡献最大，所以呢给他们特权叫做世袭罔替。
也就是说你的子孙每一代都不降等，你是北晋王，你的子孙到十三代还是北晋王，那就是我给你们这个家族呢朝廷给了一个答谢了哦。那这种人家当然很少，所以呢能够有这种世袭罔替的哦，那真的就是炙手可热的哈、哦。然而各位都知道，从人性来说，无论你怎么样你都会是北晋王，无论你怎么花钱，你们家都有100亿，那一般人性来讲是不是就大花特花嘛，对吧？好、哦，我们的富二代会失控，不就是这个原因吗？哦，那所以从这个人性之场来说，这个北晋王就是了不起啦，哈、哦，他已经世袭罔替哦，无论他好跟不好，他反正他就是北晋王，他儿子也是，他孙子也是。然而，他被教养成什么样子？好、哦，所以请各位看一下我们红字的标示啊、哦，哎，生的形容秀美，好，这不用说了，这个是老天爷给的啊、哦。那年未弱冠，还不到20岁，比你们可能还小。然而呢，他就这么的谦虚，不以王位自居，并不妄自尊大，十分谦逊。果然符合钱穆先生的说法，只要是这一种真正的贵族世家，会非常注重教育，而且注重品德。好，那北晋王就是其中的一个典范。那贾家呢？贾家也很多。然而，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我就还是举王夫人吧，因为呢，大家对刘姥姥已经很熟悉了，我们就利用那些熟悉的文本来看看我们所扭曲、所污蔑的王夫人她的真面目是什么。好，我们会这样子的，哎，任意坏心的糟蹋小说人物，这真的是一个很不值得鼓励的一个读者败坏自己的习惯。好，那王夫人被扭曲的非常的严重。骂他很难听的话也很多，好，我没有兴趣再去渲染。我的兴趣是很客观的认识他，还给他一个客观的公道。好，那我没有成见，对我来说，这些小说人物都是让我打开世面的一扇窗。好，我透过他们看到更多我在我的这个小世界里所看不到的，所以我非常感谢他们。因此，我根本不想用我的成见去限制他们。好，我自己的好恶一点都不重要，我要看的是你带给我什么启发。好，所以我愿意客观的看他们的本来面目。也就是在这样的心态之下，我才发现王夫人真是遭受非常不公平的待遇。那么我们就用文本来说话，好，因为这都不是我说的，都是曹雪芹说的。然后我们来看他的笔下的王夫人是什么样子。好，那就是同样第六回，刘姥姥要进大观，进荣国府，好，那时候还没有大观园，她跟女婿王狗儿说什么呢？各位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其实王家，应该说王狗儿家，能够绝地逢生、起死回生的唯一关键，真的是唯一关键，根本不是贾家，而都在王夫人身上。他们会是死还是会是活，都是看王夫人的品格。这个是我们都忘掉的一件事情。其实曹雪芹写得非常清楚哦，他说呢，想当初我和女儿还去过一遭，他们家的二小姐着实想快，会大人，好，道不拿大。哎，他们家就是指金陵王家，那这位二小姐就是王夫人，好，那会待人就是哦，她待人处事其实是很温厚的，而且不拿大，不拿大就是不会端架子啦，不会呢作威作福哦。哎，想当初她还没有出嫁前，就是这么一个温厚的一个少女哦。然后她说，如今是荣国府贾二老爷的夫人，听得说呢，如今上的年纪越发怜贫恤老，最爱斋僧敬道，舍米舍钱的。你看，从头到尾都是在讲王夫人。他说，所以只怕这个二姑太太还认得咱们，那我们就去走动走动嘛。如果她念旧，注意哦，她要念旧哦，她如果不念旧，你也没希望啊。啊，如果她念旧有些好处，我们呢，哎，就可以得到了转机。所以把一根汗毛比咱们的腰还粗又出现了嘛，哈。那所以呢，把这一段仔细看完，你会发现，其实整个刘姥姥，他为他们家找出路的唯一希望都是王夫人。我们都没有看到这一点，太奇怪了，你的成见蒙蔽你的眼睛啊！可是王夫人明明就是刘姥姥一家的救星，是唯一的。而果然这位王夫人呢非常念旧啊，她就是她
才让刘姥姥带回了20两银子，让她喜得浑身发痒。怎么说呢？好，因为初来乍到一个不没见过的又这么粗鄙的亲戚，其实王熙凤不知道该用怎么样的回礼啊才得当，所以她其实私底下呢是派的那个周瑞家的去问那个王夫人，说有这么一个人物啊，到底怎么样？好，得要知道他的身份关系，你才能够拿捏。然后呢，周瑞家的就问了以后回报给王熙凤，你注意一下哦，这都是王夫人说的话。他说：“太太说，就是王夫人说，他们家原不是一家子，不过因为呢同出一姓，都姓王。那当日呢，当年他们又是一起做官，所以偶然连了宗。所以有没有真正的亲戚关系呢？没有，这是第一点。所以其实关系并不亲近。以那么注重血缘的传统社会来讲，其实我们只是拉一点关系而已，没有血缘。何况这几年来也不大走动。哎呀，这几年又疏远了。”老实说啦，你从一般的人性而言哦，你可以根本不理他的，对不对？也没有血缘关系啊，我们这几年也根本没什么来往啊，已经非常淡薄了。所以现在来跟你穷亲戚上门，大家都知道是要钱的，那你要不要给呢？一般来讲不给是不会失礼的。但是请注意，红字标示就是重点。王夫人特别嘱咐说，当时他们来一遭，却也没空了他们。当时应该就是上次那个刘姥姥说的还是什么吧，哦，总之什么叫没空了他们呢？就是他们来的时候没有让他们空手回去。好，那今儿既来了瞧瞧我们，是他的好意思，也不可减慢了他。那看看他有什么话说吧，那就叫二奶奶你自己裁剁吧。好，那看他要什么你就去回应，就是这样。可是各位仔细看好不好，仔细看，仔细体悟，仔细揣摩。王夫人说，今儿既来了瞧瞧我们，是她的好意思。这是什么意思啊？我们翻成白话文，它其实已经很白话哈。那翻成白话文大家听得懂，它的意思就是说，哎呀，今天他来看我们，好，谢谢你还记得我们，好，那是你的好意，还记得我们来看我们，所以我们不要怠慢人家。可是我们都知道刘姥姥是要来要钱的，那个叫做打秋风，对不对？王夫人当然也知道啊，怎么会不知道？哈，可是她就不把人家的用心，那么卑微的，那么可怜的，甚至那么现实的用心给说破，反而说谢谢你还记得我们，还这么好意来看我，你知道吗？多么温厚的一颗心啊！好，然后不要让人家有摇尾乞怜的这一种卑贱感，好，反倒说很感谢你，好，还记得我们，还这样专程来看我们，所以我也对你好，是这样的意思。哎，所以多么可爱的一个人，人家很可怜，你可以帮他，可是怎么帮就是你的教养。你帮的时候是把钞票丢给人家，这是一种，好，我们的新闻常常看到，好，没办法，没教养，好，就是齐美尔说的，我们现在就是教养越来越退后。可是你有教养的人，你会体贴他的心情，你会让他感觉到一种温暖，甚至给他尊严。他虽然是一个乞丐，可是你给他尊严，你不觉得这是一个多么高贵的人格，对不对？所以牟宗三先生他们说的太对了，其实只有贵族社会，他们的教养才能创造出大的一个文化传统的。他教你，你可以活得这么的优美，你连对可怜人你都照顾到这个程度，多么没优美的一个心灵啊！所以也因为有王夫人这样的交代，所以呢，王熙凤才拨了要给丫鬟做衣裳的20两银子给刘姥姥的。所以如果王夫人不是这样说的话，王熙凤倒不一定会帮助她，好，不一定哈。所以从这一点来说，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整个刘姥姥的故事。你得注意，真正帮助他的最主要的反倒是王夫人。好，所以你说前面种的善因，后面结了善果，而结在了乔姐儿身上，这其中的第一功臣其实是王夫人哦。我们再来往下看哦，第二次刘姥姥逛大观园不是让大家非常开心，有没有？各位要知道啊，贾家是很感谢他的，他们虽然也捉弄他，可是为的是要让老太太开心，
老太太从来没见过这样子，让她开开心，玩得这么高兴。对于王熙凤他们来讲，他们是尽孝道啊，你要知道。所以当刘姥姥要回家的时候，哦，他们全家都非常感谢姥姥，你帮助我们尽了这样的孝道，好，于是也给她更多的回馈。你看，刘姥姥满载而归啊，好，堆了半炕的东西，堆积如山的礼物，让刘姥姥带回家呀。好，有钱、有吃的、有用的、有什么的，都是贾家，拥有，但是刘姥姥一辈子想象不到的，就让她带回家。我觉得最重要的是下面这一句，这一段。好，平儿特别吩咐说啊，我还有两包银子要送你，那这两包呢，每包里头有50两银子，一共100两。哎，这大手笔，你们要知道哦。好，你不能用今天100块来设想哦。好，而这100两呢，是太太给的，太太就是王夫人。好，然后最重要的是下面所说，哎，大手笔这么慷慨已经很难了，你们不要忘记哦，20两银子是不是可以让刘姥姥家过一年？她给你100两，好，你们家将来5年都不用这个有衣食之忧，这么大手笔。可是更重要的是后面的这个心意，心意是最重要的。他居然是说啊，叫你啊拿去或者做个小本买卖，或者是几亩地，以后啊别再求亲靠友的。你看，他不但给你鱼吃，他还给你鱼干、钓竿，对吧？以后呢，你就自给自足，不要再这样子到处去求乞一样，很没有尊严。他想要彻底解决你这样子的困境，哎，然后以后你就活得很有尊严了。王夫人是照顾到这一步哦，有谁哪一个慈善家是做到这个程度的？没有。好，我只有在《红楼梦》里面看到王夫人。所以曹雪芹真的是在说什么贵族奢靡、贵族作威作福、贵族就是仗势这个剥削吗？恐怕完全不是，刚好相反。好，那我们会集体读错，恐怕就是我们这个时代所导致的盲点，这是我们自己要意识到的。那么由于这个时间其实并不多了哦，我很快的再讲一下好了。其实贾府从未仗势欺人，好，以这样的人家、这样的女家长当家，形成了一个非常宽厚的家风，不可能会仗势欺人的。我们有很多的说法，其实很明显是连文本都读错，好，那可是这样的读错会大行其道，恐怕也是我们的集体的一个时代空气、时代偏见所造成的误导。那么例如说第19回，那以袭人为例，好，就有讲到其实袭人被卖到贾家来是卖倒的死契，是根本不可能赎回去的，好，这个就是彻底卖断。但是啊，花家的人，就是袭人的家人哦，明仗着贾宅是慈善宽厚之家，你看等于是反而利用贾家，哎，啊，就因为你们贾家很慈善宽厚，所以他们就打如意算盘，哎，你们去求求贾家，只怕呀连人带钱全部送还给你们，人财两得。你看花家就是在打这种如意算盘，意思就是说 你们不用再拿钱来赎了啦，我就直接人呢，哎，还给你们，同时再补贴银子给你们。贾家是这样做的，好，那所以人家都会利用贾家的这个特点，就占贾家的便宜，你们要注意反而是这样。好，那第二个呢，他们觉得贾府中呢从来不曾作贱下人，只有恩多威少的，是真的。所以后面连那个袭人呢都说，咱们家从来没干过这个以势仗贵霸道的事，他们家从没有。前面有一番对话，好，我简单说一下，意思就是说袭人呢为了要规劝宝玉，所以骗他说他要回娘家，那宝玉就急啦，就说你不要回去嘛，那 我多给你们，叫老太太多给你们家一点银子，好，那你就留下来。那袭人就说啦，其实呢你就算不给银子，你强要我留下来，其实我们家人也不敢说什么啦，好，一个钱也不给，我们家也不会怎么样，好，你但是我们家贾家从来没有做过这样的事，对吧？很明显呢，所以哦，不要再误会了。那么原因在于，其实呢，袭人的这个话呢，也不是那么的，哎，这个公道的原因，是因为老实说啦，他是卖倒的死契，你根本也不可能回家，好，然后你说再拿钱给你家或不给钱，这个其实根本都是合乎法律的，好，只是你看他也说，
我们家贾家从不做这样的仗势欺人的事情。那么所以呢，在这个情况之下，我们会看到的一些坏事其实都不是贾家做的。所以我有的时候看一些影视改编，或者是一些这个论坛或者是研究论文，讲到这些情节的时候呢，基本上都是讲错的。例如说呢，有一个石头呆子的扇子，对不对，的那个事件，其实呢，抄了石头呆子的扇子的那个人根本不是贾家，是贾雨村。那贾家的人根本不赞同贾雨村的做法。原来故事是这样的，当时呢，贾赦就是贾家不是最好的那个等级，可是连不是最好的都已经很好。怎么个好法呢？就是啊，贾赦不晓得在哪里看了几把旧扇子，旧扇子那个是古董级的哦，回家看家里所有的这些好扇子都不重用了，立刻就叫人各处搜求。各位知道吗？连这一点都显现出贵族文化的特点，就是原来品格不是最高的人，但是他都很有鉴赏能力。好，要是我们一把旧扇子大概就扔掉了，可是他知道这个是故宫博物院典藏级，好，这个都要有整个世家培养出来的辨识审美的那种品味。好，好啦，结果呢，爸爸都这样子的，有这样子的一个要求啊，儿子当然要努力才能够完成孝道嘛。所以呢，贾琏就是这里的二爷，他就到处去找，因为父亲都有这个交代，他就呢，这个知道有一个石头呆子，家里听说有一些好扇子哦，他就想，那我可不可以跟他买，然后呢，去拿来孝敬父亲？你注意一下他的做法，全部都是合情、合理、合法。首先，他是烦了人情，有没有托关系？好，然后见到这个人，然后呢，再说服他说，你让我看看你的扇子是不是真的很好。结果那个石呆子呢，就终于啊，因为有人情嘛，就带他到家里。一看之下，果然是好的不能再好，你绝对别的地方都找不到了，全是香妃、宗族、麋鹿、玉竹的，都是古人写画真迹，都是故宫博物院典藏级。好，那由此可见，贾琏是不是也很有审美能力？所以这就是他们的贵族的文化，懂吧？好，连这个小地方都在呈现这一点。然后呢，就回来告诉了他的父亲贾赦。老爷啊，贾赦就说，买他的要多少银子给他多少。有没有注意到人家是用买的，没有强占？但是问题是，那个石呆子偏偏说，我饿死冻死，你一千两银子一把我也不卖啊，因为这是他的祖产，他也是一个孝子，他不愿意愧对祖宗，所以他也不要卖。那怎么办？怎么办？注意一下哦，贾家完全合情合理合法。你看老爷没法子，老爷就是贾赦想要扇子的那个人，他有任何坏念头吗？没有。有任何坏的行为吗？没有。他只做了一件事，天天骂他的儿子，懂吧？好，就只能骂儿子，不能干。好，没能为就是不能干。他只做这样的事情啊，所以他完全没有做出任何伤天害理的行为啊。这一点要特别注意哦。真正做坏事的人是贾雨村。好，本来呀，贾家就说，我先给你500两，好，然后呢，你再把扇子卖给我。问题是，他就是不卖，那怎么办呢？好，所以你看，贾家根本就觉得那没办法啦，人家就是不卖呀。所以真正的坏人就出现了。好，是那个贾雨村。那贾雨村没天理的，你看他们根本觉得贾雨村这样的做法不对。他为了讨好贾赦，他就利用他是县太爷的身份，然后呢就捏造一个罪名，就去抄了石呆子的家，目的就是霸占他的扇子，拿来送给贾赦做人情，是这样，你知道？所以真正的坏事根本都不是贾家做的。好，然后呢，贾家人同不同意呢？请注意，二爷只说了一句，二爷就是贾琏哦，做儿子的，他根本不赞同。他说，为了这一点小事，弄得人家坑家败业，你把人家家给抄了耶。他无家可归，会不知死活的呀，你怎么可以这样子呢？为了一点小事，你弄得人家这样坑家败业的，这怎么能够叫做能干呢？他们完全不赞同。所以你们到处看到说，贾家为了扇子就伤天害理，然后呢就害死了石呆子，侵占他的家产，这个话完全是错的，根本不是贾家。可是我们现代人读《红楼梦》都会读成那样，就是因为我们心里面已经有了成见。好，所以成见会害死我们，让我们做出完全错误的判断哦。那这就是我想要举的最后的一个例子啦。好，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最后引用
日本的一位很优秀卓越的汉学家谷川道雄先生啊，他是研究那个六朝氏族的，也是研究贵族的，他也完全同意贵族的真正的价值跟追求在哪里。他说贵族之所以为贵族的必要资格，就在于他们人格所具有的精神性，而礼教礼仪就是在帮助你提升这个精神性。好，也因此我下面做一个很有趣的小收结。很奇怪的是一幅书法，那跟我们的贵族到底有什么关系呢？好，原来这一幅字是非常有名的唐代怀素所写的《自叙帖》。好，这都是在故宫博物院的。那么这到底跟贵族有什么关系呢？我觉得还是有。怎么说呢？怀素他不是贵族，无话可说。好，然而他在艺术上面很高度的成就，那也是他对于这个文化的贡献跟回馈。所以换句话说，不是贵族你还是可以做得非常的好，好，就像刘姥姥一样。然而这幅字呢，好，这个《自叙帖》有什么可以值得再多谈的？哎，这个其实是我不久前学到的，因为我对书法一窍不通，所以我也在努力跟别人学习。然后我觉得哦，原来如此哦，实在也让我看见了世面。也就是说，简单来说，怀素在写这个《自叙帖》的时候，他都是用中锋，用毛笔的中锋去写的。你们要知道，这个叫做狂草。狂草就是非常放纵的那一种，非常恣意淋漓，非常率性，不守那个框架的那一种，也就是所谓的自由。然而当怀素在很自由，极端自由挥洒的时候呢，他用的还是中锋。中锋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正道，你不能用偏锋侧锋，这个是学过书法的人就会听得懂的。那么这也只有你亲自去临摹，你才能感受到的。好，所以我能够听到这个体会也是很幸运。透过辗转的关系，有一位学生，他为了要带那个外国的交换生去故宫博物院参观，那他的老师非常好，告诉他说，你如果要讲得很精到，好，不要只是走马看花， 你要带他们去看自叙帖，你自己就要先去临，你只有临了，你才能够把那个字讲得好，让外国人了解他的精髓。结果这位女同学太可爱了，真的是很聪明的。她临了之后呢，她恍然大悟，原来写这种狂草还是要用中锋，不可以用侧锋跟偏锋，就是不可以走歪路啦，不可以用，不可以随便。即便这样的放纵，最自由的书法，你还是要走正道，然后写出来的才会是最好的艺术作品。所以你一开始就走旁门左道，一开始就要媚俗，一开始就要什么的时候，很抱歉，你永远上不了大雅的台盘。那么这对我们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启发。我们为什么要把自由变成放纵？我们为什么要总是走旁门左道，总是要做那些看不见的、有愧于屋漏的，好，这些行为？好，当我们挂名的时候跟不挂名的时候会不一样的时候，那么我们就该意识到，你就应该堂堂正正，对吧？好，不要因为匿名于是就放纵我们的言语，然后呢放纵我们的惩戒，然后不负责任。那这都是我们其实也可以从这些古人的这些道理里面，还是依然非常有效的，可以帮助我们活得更优美。所以我想刘姥姥非常羡慕的也应该在这一点吧。她虽然有土地的韧性，有很强大的活力，可是她的生命的姿态就不可能像贾家那么的优美。而因为她很知足，所以她觉得能够见世面，弥补她人生的缺憾，她觉得不枉此生。那么我们是不是兼具这两者之间的优点呢？好，从刘姥姥身上，从贾家身上，我们其实都可以学到很多非常宝贵的价值，而这对我们来说才是读书最大的意义。好，那这也是我们这两周希望带给大家，我们一起来互相勉励的。我补充一下，因为上一周呢，有几个同学都有比较多的提问的这个问题之一，就是问说林黛玉为什么会是宝二奶奶的人选，有没有证据在哪里？
然后他的性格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转变，有没有？好，那这个问题我一开始没有回答，原因是因为我们的时间已经不够了，然后跟我们今天的主题没有什么关系哦，所以我就没有多花时间。那我就借这个机会用两分钟好了啦，哈，让同学还有多一点的时间去想你们有什么提问。那就是林黛玉的宝二奶奶的人选，在《红楼梦》中出现过至少四五次以上，从上到下都提到林黛玉是宝二奶奶的人选。好，包含星儿，那个是第六十几回的时候，星儿被拨去伺候那个贾琏偷取的尤二姐，然后呢就跟他介绍他们家的这些这个少这些姑奶奶小姐们哦，那就在这个介绍的过程中就提到了林黛玉，然后呢就说还有提到宝玉，然后总之呢我跳着说好了，总之呢当那个讲到宝玉的这个婚姻的时候呢，星儿就说哎呀，将来准是林姑娘定了的，好，只要老太太一开口，好，那就是没有问题啊，只因为他们现在年纪还小，所以还没有谈到啊。这个是星儿哦，她是贾琏的心腹，贾琏是贾府现在当家的，所以你可以知道他中间从他的身份还有他的这些人际关系，你可以看得出来他背后绝对有一整群人，而且是当权者的一个共识的。好，那不止哦，还有王熙凤也讲过，你们知道吗？第二十五回王熙凤跟林黛玉开过一个玩笑，有没有？就是吃茶的玩笑。那王熙凤觉得这个暹罗进贡的茶吃起来味道没那么好，好，那没想到林黛玉喜欢，所以王熙凤就说那好啊，既然你喜欢，我这边还有很多，我就送你。那林黛玉说好，我等一下就派人来跟你拿啊。王熙凤说不用，我到时候会派人送去给你，因为我还有一件事情要求你，用求哦，讲得很客气，对不对？大家对林黛玉是很客气的哦。结果林黛玉这个人又要无中生有，又要哎呀又要冤枉别人哈，她这个人她前面真的是有些个性真的是不是很好的哦，她又要冤枉王熙凤说啊，你看只是吃他们家一点茶叶就来使唤人了，人家说是求你，你却颠倒说人家是要来利用你，意识你，把你当丫鬟，你们懂这个意思吗？所以王熙凤就很生气啊，我明明说的这么卑微求你帮忙，你居然冤枉我说我是要来把你当下人使唤哦。这个王夫人王熙凤当然很生气啊，王熙凤本来就是一个很好强的人，更何况你冤枉她，所以她就说倒求你，倒说这些闲话好，然后她居然就说了，她说你既是我们家的茶，怎么还不给我们家做媳妇，有没有？然后林黛玉脸就红了，就没讲话。你们知道这里面的对话涉及很多的意识形态，林黛玉要让她脸红不讲话不容易啊，好，所以王熙凤这里操作了一个策略，是我们现代人不知道的，真的，我们不在他们贵族的意识形态里，所以不知道王熙凤为什么说这两句话会让林黛玉脸红然后就不讲话的，这是一个非常高明的一个策略，但是我们现在不在那个知识系统之下，所以无法理解。原因就是因为对这种贵族人家来讲呢，婚姻一定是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好，以至于呢未婚少女，主要是女性未婚少女呢是不可以涉及到婚恋的这个话题的，这个是我现在一篇论文的一个重点啊，因为我们都不了解原来他们贵族的一些价值观，这跟我们现代人是不一样的啊。你们现在是啊，在外面交了男朋友还可以带回来给父母看，有没有？对他们简直不可思议，那是简直是淫乱不堪，真的对他们来讲是这样。好，所以呢当王熙凤开这个玩笑的时候，就是涉及到婚姻，那对于未婚的林黛玉来讲，她就不能再继续谈这个话题。那王熙凤就是利用这个，然后在两方交锋的过程中，我让你闭嘴，懂这个意思吧？所以王熙凤是很厉害的。那可是你能开这个玩笑，也不可以随便啊，因为父母之命媒妁之言啊。所以王熙凤的高妙虽然高妙，但是问题是，如果背后没有长辈的意愿，他乱开这个玩笑也是僭越，因为他也不可以代替父母之命，对不对？所以很合理的推测，王熙凤会说你做我们家的媳妇，这背后应该至少有贾母，恐怕不知道有没有王夫人。王夫人你们真的都误会她了，金玉良姻其实根本只是一个预言，而且在具体的贾府生活过程中从来都没有被操作过，其实连薛姨妈都转过来帮助二玉姻缘，
连薛姨妈都转向了。好，那这个说来话长啦，因为我知道这个很违反我们绝大多数人的成见，所以我们都要把文本再重新细读，然后再加以说明，那这不是我们这几分钟所能够担任。但是呢，我只是提醒大家，我们读《红楼梦》真的读得很粗略。那还不止这样，另外还有好几个地方哈。所以事实上，还有一段最重要的是脂批。脂砚斋的批语就有说，我背给你们听啊。他说呢，二欲之事啊，即这个说书人、看书人以及书中人，皆信定一段好夫妻，岂不信然？好，所以哀哉。岂不信然，就是说结果居然不是。换句话说，他说对于写书的人以及读者，就是他们还有书中的人，这三方面都相信是一段好夫妻，这个又是一个最言简意赅的一个证据。虽然是评点家，但是呢，因为脂砚斋的特殊身份以及他意识形态，作为跟这个曹雪芹同一个出身，也参与了这个创作的一个解释团体的一员哦，他这个说法其实是非常可靠的。那零零总总啦，总之还有很多的误会，因为那要澄清起来，那要长篇大论哈，所以我们今天就不多说。那至于林黛玉的这个个性的成长，非常明显。因为我们有成见，所以看不到。那么，只要大家先存了一个意识，再去读，你就会发现的。好，那些情节都太有趣了，完全颠覆我们对于林黛玉的，个性的常态的认识。那至于她是从什么时候开始转变呢？是在第42跟第45回。第42跟45是连续几天之内的故事。好，是连续几天的故事，那我们就把它当作是一个整体来看，它等于是林黛玉性格变化的分水岭。我用人类学的概念来说，她的这个转捩点啊，可以算是她的成年礼，一个成长仪式。然后之后，她就真的成熟很多，而且再也没有你们很熟悉的林黛玉那个样子，比如说多心说歪话啦，冤枉人家啦，什么完全没有。而且呢，更离谱的是，他会讲很多比薛宝钗更有过之而不及而无不及的应酬话、客套话。然后对于女性价值观上面呢，也跟薛宝钗等等已经完全一致。这个都有很多很多的证据，好，那我们现在没有时间一一举例。可是如果大家愿意接受这个说法的话，再仔细去看，第四十五回之后的很多情节，你们真的会发现林黛玉真的完全不一样，这是很不可思议的。既然那么完全不一样，可是我们绝大多数的读者都没有发现，所以是不可思议的一个阅读心理。老师你好，然后呢，我想要问的好奇的是。王夫人的角色设定，您说是一个，连贫恤老，敬爱那个什么斋僧斋敬道的一个人。那为什么作者要把那些就是什么逼死金砖、晴雯这些情节安排在王夫人身上？为什么要让她做这么做？好，这又是很大的问题。第一个，她没有逼死金砖，好吧？没有，她也没有逼死晴雯，她是把晴雯撵出去。可是什么叫撵出去？你们要知道，这些丫鬟们他们在人家家里是做奴婢，对不对？所以撵出去其实是开恩，我让你自由，你知道吗？所以这一个情节太好玩了，让我发现人性太有趣了。你一天到晚说要自由要自由，结果当王夫人给你自由的时候，你却说你在害她，有没有意识到这一点？好，第二，他让晴雯他们出去的时候是给很优厚的待遇，这又是我们现代人不知道的一个所谓好的贵族世家的运作方式。那你说他逼死他们这个说法是不对的，就跟你说那个贾家害死石呆子逻辑是一样的，这背后还有很多纠缠在一起的误解。那我们现在没有时间多说。那金钏事件呢，你不能说是王夫人逼他的，因为金钏做了很不应该的事情，其实他会被撵出去，他自己要负绝大部分的责任。你们不能因为一个人死了，所以都是别人的错，不是哦，不是这样的哦。一个客观理性的人会很认真的、客观的去看问题。第二，王夫人本来就有撵人的权利，哎，你有没有想过？
他是大家长，人事权在他手上，为什么他不可以撵他不喜欢的人？对不对？如果在西门庆家，嘿嘿，不是这样子的了。所以我觉得，我们看小说的时候啊，很有趣。我之前读过一个文学理论哦，很有意思，一个心理学的运用心理学等等去进行的一个文学理论啊，他提醒我们一件事情，就是说我们读者往往会用圣人的标准去要求小说人物，是真的。那问题是我们自己都做不到圣人的层次，可是我们却会要求小说的人物要当做圣人，可是你都忘了他也是一个人，而且他已经做到超过我们很多了，但是我们对他一些你觉得好像有一点瑕疵的地方我还是很不满意，刚好那又涉及人命。可是你真的要知道，晴雯是病死的，这不是 王夫人感染他，而且也不是他故意感染他，对吧？好，第二个，金钏是自己自杀的，也不是王夫人逼他，那王夫人根本没有想到他会去自杀，这里面有很多细节。所以你们在读这几段很容易被误解的情节的时候，请务必再细读。那因为我现在没有时间一一的告诉你我们会在什么地方发生误会，好，所以像这一个我也希望在此借此做一个澄清。最后我再提醒你，请注意金钏跳井自杀之后王夫人的反应是什么，你该看的也是这个。一个温厚的人，他发现他的一时的愤怒，然后呢居然间接导致一个丫鬟的死去，他的反应其实才是他的人格反应。如果他真的是一个薄情冷酷的人，你自杀是你的事啊，关我什么关系，对不对？好，而且整个过程不会是他的那一种伤心垂泪啊，或者是尽力想要弥补啊等等的这种反应。那所以我有时候会有一种感觉，读红楼梦的很多读者其实有点像恐龙法官，对，就是随便断案，然后谁是坏人，要判什么刑，都有一点随意凭感觉的那一种味道啊。所以我们要做一个很公正的要能够明镜高悬的法官，请让自己心里一定要仔细去读那些卷宗，卷宗就是文本，然后对于人性的了解也应该要让自己要多一点训练，而不要用一种很直接的感觉去做判断。好，这也是我觉得我们可以借这个机会大家互勉的。